你这样子害了小朋友的这样子。这是我家小孩子上次感染之后，不是你给开了3剂药，然后是口服咳嗽了嘛？昨天晚上我们就是吃西瓜，然后小孩子一哭，我就不忍心给他喂了2块，结果半夜的时候又给咳出来了。我不是跟你讲了吗？吃中药是要忌口，寒凉的水果都不要吃。像这个妈妈的情况，我们见的比较多。小朋友咳嗽好点之后，家人就开始不忌口，给小朋友吃水果，吃寒凉的，一下子要把小孩子咳嗽回到了原点。其实支原体咳嗽，我们止咳只是第一步。如果不忌口的话，小孩子寒气又会入体，又会导致小孩子体质比较虚弱，又会反反复复咳嗽。一定要在脾胃调理好了之后，才能慢慢添加这些东西。如果小孩子脾胃没有恢复，舌质没有变红润之前，说明小孩子体内阳气并没充足，这个时候寒凉东西是消化不了的，会加重他寒邪的一个入体。所以家长在咳嗽好了之后，千万不能放松警惕，一定要忌口，然后调理脾胃。等舌苔颜色恢复之后，可以慢慢添加这些水果、牛奶、冰糖的东西进去，慢慢给小孩子补充营养。